好笑了，是不是、啊？同意，你都都数一下，数都不会查了，怀疑人生吗？真是。 拿个盘子。主播是山东人对的，我是山东菏泽人，宝宝啊。大悲哥什么时候回来的？嗯，不知道。过了年回来的吧。 再拆一个，大白哥做生意的吗？不是的啊，他是海员啊。开，风扇。他吃的你吃过的骨头，我骨头扔这了，宝宝。哎，真的不吃骨头。啊嗯，风扇的声音哈，宝宝。 风扇的声音。菏泽市的，对，菏泽是牡丹区的。哥，你就坐这儿吃吧。往啊？你坐这吧。你坐这吧，来。不，你坐这啥你也玩了，真的。嗯、<laughs> 来，猪蹄儿哈，宝宝们，猪蹄儿，来，再拿一只来。 不用拆，嗯嗯，拆吧，拆吧，拆吧。咱们家猪蹄是这个样子了，都是整个猪蹄，非常非常干净，没有一根毛，包括这个犄角旮旯这里都不会有一根毛啊，宝贝们。<对>源头双汇国产冷鲜猪后蹄儿啊，保留里面整个的筋儿，里面有的那个带筋儿的，有的那个不卖猪蹄的哈，看没这个筋儿哈，吹一下哈，风扇哈，太烫了。 它里面有一根筋，如果说有的人把那个筋都给去掉，咱们这里面保留里面的筋哈，<对>非常非常筋道，而且没有猪腥味儿，没有猪骚味儿，你放心去吃啊，宝宝们，猪腥味儿、猪骚味儿一概没有啊，回到家撕吧撕吧就可以吃了啊，对，淋上里面自带的一包辣椒油，贼香贼入味儿啊，宝宝们，来，线下你去买这样一个猪蹄儿多少钱？三百八十克一个啊，五六十。 泡椒的这种猪蹄儿哈，唇齿留香，软糯筋道啊，软糯筋道，回到家加热一下可以吃，然后拆一包。 拆就是拆开，开袋计时也可以啊。线下去买一个三百八十克的猪蹄儿，得不得要你个三四十的、五六十的，对不对、啊？今天在小鱼的直播间来一只三十九块九，合适吧？合适。来一只其实上也不是太划算，因为一只的话，你线下的话也可能四十块钱买一只也能买到一只，对不对、啊？可能没这个大一些，但四十块钱也能买一只，对不对、啊？但是你买两只更划算啊！买两只，第二只直接半价啊！第二只直接半价来。 三十九块九一只，直接拍两只宝，宝宝们，五十九块八两只，一号链接。一号链接，你拍下，双击拍，给力！五十九块八两只猪蹄儿哈，而且非常非常干净，没有猪腥味没有猪骚味放心去吃，只有猪猪蹄儿的香哈，只有猪蹄儿的香，宝宝们啊对。对，而且指甲不行。都带着这个筋，看到没有？都带着这个筋，有的那个筋都专门挑出来卖钱哈，咱这个完全没有去筋的啊，可筋的啊。 而且这个缝猪脚的缝与缝之间的毛得这，必特别干净。买回家之后可以开袋即食啊，也可以加热一下去吃、就是，也可以空气炸锅炸一下吃嗯，完全都可以啊。对，常温储存，保持九个月的时间，宝宝们，常温储存就可以了。要链接直接去拍，宝宝们。拿个盘子。 拍两只，宝宝们，拍两只划算哈，一只可能不太划算，三十九块九一只，咱这边拍两只是五十九块八，直接便宜了二十块钱哈。一号链接来，再加五百万。我的好号给了，给力。它这<给>一包一个猪蹄是三百八十克，咱给你加了一个三十克的辣椒油，这辣椒油知道，嗯、巨香贼好吃。 你回家你是淋着它，回家你是说水煮以后开袋即食淋上去吃，不能吃辣咱就不淋，很想倔点你。倔。回家也可以放到空气炸锅里烤去。加猪蹄一个是三百八十克，里面加一包辣椒<二>油，加一副手套，宝宝们三十九块九毛钱、这个、到手一个，拍两只宝宝们，第二个半价，大家去拍两个宝宝们，一号链接直接去拍。现在、嗯、来听库存吧，下次猪蹄蒸久一点啊。 好力咱嘎吱嘎吱脆的那个筋都没有蒸烂过，太香，想吃一点的加热一下，蒸久点，宝宝们，咱想吃劲道一点的，咱就直接开袋进食就可以了，宝宝们。是的。厨师，听着了吧？听到了。看直播吧，再没看看没看直播？听着了，听着了。谢谢于姐。老师，你蒸了没看？嘎吱嘎吱脆的，吃那筋都。 哎，我就等着个榴莲来呢、嗯啊。刀呢？来，榴莲千层饱，宝宝们啊，吃过咱们家榴莲千层的来波评价，好不好吃饱？宝宝们，好吃、啊，你的盘子呢？这个真是榴莲。 这是榴莲吧？啊，吃过咱们家榴莲的、榴莲千层的都知道，里面是满满的榴莲果肉，对不对？不对，宝宝们啊，榴莲千层这个榴莲千层主要就是吃榴莲，因为榴莲现在价格也下来了，真的很划算，宝宝们。榴莲千层奶油全部都是动物奶油啊，宝宝们，奶油全部都是动物奶油，看到没有？在手上能轻轻的化开的动物奶油，不是，不是，不是什么植物奶油，也不是榴莲酱，也不是榴莲香精，一口咬下去，满满的榴莲果肉，特别的过瘾啊，宝宝们。 特别过瘾，都是这种带着榴莲纤维的榴莲果肉，不是榴莲酱，不是榴莲香精，放心吃啊。嗯，超好吃来，这是它的配料表啊，宝宝们，没有任何添加剂和防腐剂，老人、小孩、孕妇不如去、哺乳期都可以放进去吃。现做现发，冷链空运运输到你家，到货新鲜，坏单包赔啊。整个榴莲千层啊，八百克，光榴莲果肉八层榴莲果肉占四百克，占一半了，宝宝们。 线下去买多少钱？这么大一个榴莲，赠层。得不得要你个两百块钱呢？一百九十八，对不对？今天在小鱼的直播间，一百块钱都不要，一百块钱都不要，两位数，好不好？来，九十九不要，八十九不要，七十九不要，六十九块九毛钱买过的，合适合不合适？合适，是不是六十九块九买过？有这么拍？今天不要六十九了，直接破价了，宝们。<我>来<嘛>破价机制，直接来六十六块六，来一号链接，一号链接你开价，上去拍，给。 有的人说了，既然破价了，盒子还送不送？有的人问了哈，还加不加？盒子还加不加？来，今天所有想要，既然是破价，咱们就实在会的破啊，实在会的破盒子蛋糕线下买，这个盒子蛋糕线下买都得二十九块九的啊。紫米芋泥肉松盒子，这一个盒子五百克线下买都得二十九块九。今天我直接给你加一个盒子，来一号链接上车。 今天你看，这双皮奶给力，真香，宝宝们啊！你放心去吃，咬下去满满榴莲果肉啊！今天真的是破价破到底了啊！六十六块六毛钱到手一个榴莲千层，还加一个盒子蛋糕啊！真、啊、是给力，师傅，你以前从来没这么卖过、啊，是不是、啊？哇，太合适了，全是榴莲，我去，全是榴莲，真的、嗯，没这么多榴莲，是吧？你看拿上。全是 嗯，我开始以为是那种蛋糕，那里面面弄了半天，不是，全是榴莲，全是榴莲肉啊，就像抱着榴莲啃是一样的，宝宝们啊，特价几寸？哎呀，几寸？六寸啊，六寸。八百克。我吃的是什么样？你们收到就是什么样的啊？如果跟我的不一样，联系订单客服啊。 联系订单客服，包括在路上如果是坏了，因为天气比较热的话，如果是坏了、发干了、发硬了、酸了，或者是不好吃，不是自己想要的，跟小鱼的不一样，都可以联系订单客服直接赔付啊，宝宝们一号链接啊，五<了>啊，没有了，五百的没了，太合适了，真的很划算，宝宝们，今天是真的破价啊！你线下去买这么大一个榴莲千层哈、啊，八百克。 六英寸，线下买得不得一百九十八刀，是不是、啊？哎、咱直播间连一一百块钱都不到，两位数哈、啊，九十九不要，八十九不要，七十九不要，六十九块九，之前咱卖的，对不对？对，之前六十九块九买过，打买过，是,买过是不是都六十九的买的？买来，今天、啊、直接破价了啊，破价了，不要六十九了，六十六块六，今天直播间拍下的盒子，我还给你加上来一号链接，来再加五百单来，我要加好了，给你拍了，给 <你>满满榴莲果肉哈，你看没带着榴莲纤维的榴莲果肉哈，不是榴莲酱，不是榴莲，嗯，不是榴莲香精，榴莲纤维哈，榴莲纤维的榴莲果肉啊。你看这你以为是蛋糕，其实这全是榴莲。我刚知道，嗯。人生只有痛苦。我我吃的没痛苦啊，这榴莲那么好吃、啊。嗯。你现在没有了。来，再加最后五百单，不讲了，这个品就过掉了哈。来，最后五百单。 京东顺丰冷链给给你发货啊，配料表贼干净，现做现发，冷链空运运输到你家。一号链接，我的焦黄绿牌给力，买回家冷冻储存，保质期六天保，宝宝们现做现发的。一号链接直接去拍，八百克的榴莲里面有四百克的榴莲肉，还给你加一个五百克的真松芋泥盒子，宝宝们。是的。燕 I 果收到了是吧？感谢宝宝，啊，感谢好评。 两百多一个大榴莲是不？两百多一个大榴莲里边只有四房小小的榴莲，这家伙全是。呵呵你光买四百克的榴莲果肉都买多少钱了？对不对，宝宝们啊、嗯？好，就收了这个品过掉了。啊，还有